我们再一次给他热烈掌声，谢谢你。哦，南岛舞集要表演了。有拍照的人员尽量不要影响到这个。南岛舞集。我们现在的都很进步了嘛，可以拉近拉远。如果你还跑到前面去照，除了影响我们的整个画面，而且你的照相机一定是很古老的，你应该淘汰。嘿嘿。所以我们在表演过程中，请各位你要照相，我们欢迎你，但是不要影响到整个画面。好，请开始。哦，南岛舞剧，马祖活动。哦，马祖表演南岛舞剧。
以后请他们的团体表演都 OK 了，但是就在山上呢，不要请他们来，因为经常请他们，那个山都动起来，所以有土石流，不要请啊。我们在平地可以，开玩笑，很感动。